一般性补助款的争议阁继续在摊烧。台北市长蒋万安今仔出席行政议会，伊是表示讲，一般性补助款甲执政党进前真正计划特别预算同款，对压力大细心，伊无法度接受。 一般性补助款一直咧争议，台北市府这期行政院主计总处扩大解说一般性补助款总额无变，就错看个别政府一般性补助。台北市长蒋万安亲身参加行政议会，佮批评一般补助款甲政检计划特别预算同款，当日轻拿无法度接受。我不能接受行政院这种透过扩张解释，很可能不公平分配的做法。行政院把一般性补助款变成 地方政府不确定的收入，这将出现许多无预期的受害者。主计总处表示，新版财委法规范是指中央政府和地方政府一般性补助总额，名义受罚进前较少，毋是指个别县市政府总额。是台北市府扩大解说，国民党团是开记者会即期，行政将一般性补助款改做申请制，了后地方政府拢爱靠别人，要提法案来反制提关补助办法的法律残疾。 各县市的地方补助款都不得少于去年，这是我们的主要诉求。我们要修一个法，现在是行政命令，我们要变成一个法律案，这个已经复委了，只是还没有排审。中央在明年已经多给台北市440亿，来到史上新高。 中央给予台北市的财政挹注，在明年度成长64%。财委法修正大幅增加直辖市甲全国各县市自有财源，毋过干那连工权，无增加分组大减少，115年统筹分配款可能干那剩7.13亿，比受罚进前7.23亿较少。官府也表达不满，强调恐惊无较侪经费推动关政，爱压制因应各项建设支出，已经透过议会陈雪生安排甲国科署。 9月初2开会，会邀请连江县议会斗阵，希望讲清楚个解决问题。记者综合报道。